大家好，我是邢之，在重庆梁平虎城镇有一座城寨，非常的有名，这是西门，在东南西北都有一道寨门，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在这旁边有一块简介牌，是关于红军来到猫儿寨的一些记事，我们可以简单的了解一下。红军在梁山打响第一枪，四川工农红军第一路军来到猫儿寨。1929年7月20号，有2个师、一个特遣队，近3000名官兵组成的四川工农红军第一路军，在总指挥邝继勋、特委书记周敬贤、党代表罗斯文的带领下，转战南充、营山、大竹等8个县，历时20多天，于1929年7月下旬来到梁达交界的南岳场驻扎，与梁山党组织联络上后，接受虎南区委的建议，拟打下虎城猫儿寨，建立革命根据地。这是关于红军来到猫儿寨的一些记事，大家可以了解一下。我们来看一看这里的地势吧。在这外面呢，长了一些这样的藤草，上面已经开花了，非常的漂亮。我这个地方啊，它落差非常的高，应该接近30多米，下面是一条水渠。这个护栏呢，是后面修的，应该是给它打造成一个公园类似的吧，供虎城镇这些当地人上来玩耍的一个地方。从这条路下去就是到这个山下去的，这是西门口这边。我们来先看一看猫儿寨西门这边的一个外观的情况。上面的石栏也是后期修的，应该是在几年前还是什么时候，西门口这个地方它塌陷了，后面经过了维修，又重新把这个西门给建起来了。可以看到西门这个拱形的上面它有这个水泥的修复的痕迹。我走过很多的这样的山寨，这是我目前来说的话，看到非常漂亮的一个寨门。基本上是保存比较好的，它虽然是经过后期的修复，都是用的以前原有的这样的石头，还是比较古色古香的这种感觉。我们到内部参观一下，他们当地人在寨门的两边放了一些石头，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夏天的时候乘凉纳凉的一个地方，这里面还是非常凉爽的。在这一边吧，它有一个水渠，你看有一些水的痕迹，但是这个水渠它不是走这里它是走这个城门的下方。你们看这条水渠就是猫儿寨上面多余的水它就直接穿过这个西门的这个下方，直接穿过去了，然后流到这山下去吧。它的长度我看了一下，应该是在4米多，接近5米。这里面还是非常的空间比较大。在这些墙壁上吧，这些石头都长满了这个青苔，应该是经常从上面这个滴水的原因，因为有水渗入的话，它就容易长青苔，还是比较精美的。
这边就是门栓的地方。它以前这山寨呀都是有门的，有大门的。这个门栓就是把这个大门给抵住。我们走到这个西门城墙上面去看一看，它可以从这个地方上去。我们从里面也看一看这个外观吧。上面的石栏都是后期加的，以前是没有的。它这个风格啊，跟以前那个年代修的这个石栏吧，它是格格不入的。每一个时期它有每一个时期的产物，后期的还有区别的。我们现在就到在城墙上面去走。在猫儿寨上面住了700多人，生活在这个寨子上面，大概有个几十户人家吧。这两边都能走，我在考虑到底先走哪一边，对吧？我们还是先看这边吧，看西门口的这上面。这上面挺宽的，如果不到下面看这个寨门呐，在上面你真的看不出来它是一个城寨的这样的城墙。它这个应该是后期修复的时候一些钢筋吧，加在里面的，可能呢，我估计啊，他应该是想在这个地方修一个亭子，遮风挡雨的一个地方。它这个四周啊都有这个钢架，应该是给后期修亭子做准备的。我们走到上面看一看。猫儿在它的历史啊还是比较多的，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在网上去搜一下。这些全是用这个青石板呐，我不知道这是石头还是水泥的，看起来像这个石头铺的这个石梯。它是有4道寨门，现在还有3道寨门，有一道寨门应该是垮掉了吧，年久失修。它这几个寨门应该是直接连起来的，我就先不往那边走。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看这里的地势吧，真的视野很好。它这里以前的房子砖房已经垮掉了，没人住了，给人感觉有点沧桑。好，大家不要眨眼，我们来看一看这在下的风景，一些农村面貌。你们看，在四川盆地这些丘陵地带呀，住的人是相当多的，基本上是密密麻麻的。像对面的山呐，也是住了很多人的。我觉得中国这么多省份，
这么多地方，只有四川是最适合居住的地方。这是我个人感觉啊。我们现在走回去看一看吧。它这边这个石头应该是以前的，应该以前也有一些部分遗迹在，它也可能就是后期修复的时候啊，跟着以前这样的形式吧，又重新增加了一些这样的石栏。通过这个痕迹都能看出来，这个是以前的石头，它是经过了这个岁月的痕迹。我看猫儿寨呀，它只有一条公路上来，至于其他地方还有没有公路连接山下的话，我就不清楚了。就是从这阜成镇上来的，也就1-2公里吧，就直接可以到这寨上。在镇上的时候就能看到这猫儿寨，它这上面长了好多这个柚子。寨门还是比较精美大气，给人感觉还是比较不错的。但是这上面的城墙，除了散步给人感觉散步比较好啊，一般好像也没什么新意。刚才我说到这上面住了700多口人吧，它上面房子密密麻麻的，因为猫儿寨它的地势并不是很大，这个面积，所以这房子很多。只要你们上来看的话，就会感觉上面房子太多了。再给你们说一下，在前面那里有个小房子，应该是当地人吧集资捐的款，然后修建的一个小寺庙，里面供奉了菩萨这些的，就在悬崖绝壁之间。然后从这个西门过去啊，有这个小道，在那边他们修了一些水池吧，就是专门装水的地方，上面有水滴下去，就形成了一碗水，有几个比较大的小坑。这条路就是从这个西门口到下面的村庄。看这个痕迹还是经常有人走。然后这个半山腰啊，应该是山上，因为它面积有限，房子比较多，应该在山下面有他们的土地，应该是走这条路下去干农活吧，经常走，所以没有长什么杂草啊。这就是西门，你们感觉怎么样？这个视频我给你们分享猫儿寨的西门，下个视频我看分享哪一道门，我要去找一下。这上面空气比较好，环境也比较不错，然后住的这些人呐，他们生活在这个地方，感觉世外桃源，生活在这个猫儿寨上面，给人感觉还是挺不错的。这个视频我就先分享到这里，喜欢的支持、关注、点赞、评论。